如何打造一台畅玩黑神话悟空的分体式水冷 ROG 全家桶？2020年8月20日，国产3A 大作《黑神话：悟空》震撼来袭，以中国神话为背景的动作角色扮演游戏，高度还原西游之路。其深厚的文化底蕴与前瞻性的创新理念，让书迷与游戏迷翘首以待。如此精细的游戏画面，您目前的电脑配置还能畅玩吗？对于原老板来说，那答案是否定的。所以，定制一台畅玩《黑神话：悟空》的 ROG 全家桶就显得尤为重要。机箱选用 ROG 创世神充当画布，挑战不依赖五彩斑斓的灯光效果，而是从用料与做工上展现美观与耐看的特性。主板选用 G790 Dark Hero， 别具一格的全黑设计，大气硬朗的外观。再安装龙神山水冷版本，瞬间点亮信仰，谁能抗拒 ？ROG 全家桶自然也缺少不了副歌玩具 RTX 4090骇客，拆卸360毫米冷排，保留液晶散热，不破坏外观，充分彰显颜值魅力。简约框架交相辉映，诠释出精湛做工之美。兄弟们，这性能够畅玩黑神话悟空吗？散热方面也为长时间游玩奠定基础，采用双水泵加360加420加420毫米3冷排散热架构，背部更换散热网口面板，并融入 ROG 图标，既不失去信仰，又能增强出风效能。碳纤维水管融入 2D 曲线结构外观，增添别样视觉差。AT64 14900KS 满载测试220瓦功耗下，各核心温度均维持在70度左右，中央处理器温度为61度。Furmark 显卡满载测试500瓦功耗运行下 ，GPU 温度为50度，热点温度为59度，显存温度为48度。在炎炎夏日室温27度情况下，这温度表现已然非常出色。将整机灯光调节至暗橙色，更换黑神话悟空元素，这氛围感不就来了吗？一切结束后，贝尔团队也将主机进行顺丰1对1送货上门，保证电脑安全，静等黑神话悟空发布。用世界级的水准讲一个中国故事，你的电脑还能畅玩黑神话悟空吗？让我们评论区见。